好 ，OK， 准备开始啊。首先第一个动作啊，我们先练一下脚步，踩右脚，抬左脚，然后身体往右后方倒，抬，然后脚步落下来之后是左右左，然后抬相反方向的腿啊，脚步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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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大概是一个这个脚步。然后我们的手呢是甩。 然后脚步是大力小力是90度在胸前，然后出去伸直，然后再甩过来，还是弯曲来出去伸直，好，配合脚步一起。第一下的时候只要抬一个脚就行了，然后从第二个开始垫步，哒哒哒哒哒哒是3步啊，5、6，然后左手的时候，左手就抓着裤子，然后右手做5、6、7，走，1哒哒2哒哒3。 哒哒4，好，然后往下，这时候你的右腿是抬起来的，然后踩下去，踩下去，然后抬左脚，然后再踩左脚，抬右脚，身体是 S 形状，右边左边右边左边，然后身体前倾，你的肩膀前后换，好，然后手不能搓，放在那儿搓就可以了。 4下5、6、7，走，右边、左边、右边、左边，好，身体 S 型。好，第一个高开我们开始来练，5、6、7、8， 1哒哒2哒哒3哒哒4， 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二个高开，左手伸直往下45度，然后右手。 咔，往上拎，啊，胳膊肘往上撞，擦，然后你的右腿膝盖内扣回，内扣回，然后身体蹲下去，擦，擦，拉的时候你的身体平移到右边，右 and 右加手，右 and 右加膝盖，右 and 右，啊，这是1、2、3的时候右脚往前踩一步，踩，啊，然后身体侧面朝左边站，然后蹲下去，手还是刚才的动作甩。 甩到胸前，然后90，然后45度，再返回去，右脚返回去，然后身体这时候朝右边，然后左手叉腰，右手按住你的伙伴的胯腰这一块，然后踩，右腿膝盖弯曲按住，然后右脚再拿到前面去，然后这时候瞬间蹲下去，手可以触地，然后顶右胯和右脚跟翻起来，上身的高度尽量不要太高，不要抬起来。 右边、左边、左腿的左脚的膝盖和胯抬起来，右 and 左，然后身体抬起来，然后你的重心这时候全部压在左腿上，5，然后擦擦 low play， 看手腕发力，看按下放松。好，第二个高开我们开始，5、6、7，走，1哒2、3哒。 4、5、6、7，带8带，好 ，OK， 好，下面我们整体的喊拍子来练，5、6、7、8，1哒哒2哒哒3哒哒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。 5、6、7带8带，好 ，OK。